这是什么？主菜呀。你能解释一下这3个煤球是什么吗？解释什么呀？有的吃就赶紧吃，好吧？不吃我就打死你。盘点全网最难杀的丈夫。包饺子。对啊，今天吃饺子。这什么意思？这什么东西？保带呀，这样你不会勾芡吗？我是不是好机智？你出去等着吃就完了。这待会怎么吃？拿把剪刀吃啊，边剪边吃。就这样扎起来。对啊。那你出去。出锅啦，这样是不是一个都没散？这是干什么？现在忘了放盐了，把点盐水进去。这真的能吃吗？肯定能吃啊。真的一个散是一个都没散。我是不是天才？天才。你干嘛呢？你不想吃卤菜呀？我给你卤个藕。你会卤吗？这不是有手就会吗？搁点调料往里面放，焖个1小时就可以吃了。你出去等着吃就完了。卤菜吗？对啊，卤藕。好吧。这是什么？卤菜呀。你能解释一下这3个煤球是什么吗？解释什么呀？有的吃就赶紧吃，好吧？不吃我就打死你。弄了多久？1个小时吧。你吃吗？我不吃。死了。你干嘛呢？给你弄个绿豆汤，再弄个南瓜饼。这什么？绿豆啊。这就是绿豆汤吗？对啊。绿豆冰棒化了之后不就成绿豆汤了？这什么？做南瓜饼呢？面粉还是南瓜呀？南瓜好像要蒸一下耶。我只故意放这里的，就试探一下，你看你知不知道？你出去等着吃就完了。好吧。这什么？南瓜饼呢？这绿豆汤一绝。这是南瓜饼吗？对呀。有点汤不平呢。算了，放前面一下吧。这什么？你管他什么？你吃就完了。看着好恶心啊！让你吃又没让你看。我能不吃吗？不吃我就打死你！不吃，赶紧去吃。这什么？绿豆汤啊。赶快去吃。你干嘛呢？给你弄个宵夜啊。做什么？做一个广东的特产。蒸什么？你出去等着吃就完了。好吧。这什么？蒸榴莲呢？好臭啊！我不吃榴莲，你不知道吗？我知道你不吃生的，所以我把它蒸熟了。真的好臭啊！好香，好不好？再撒点葱花，下点酱油，超级美味。这真的是广东特产吗？对呀。我不吃，我真的不吃。不吃我真的会打死你。好臭！就是闻着臭，吃着会香。干嘛？今天吃什么？今天不想做饭，给你蒸几个大闸蟹吧。这几个把蟹吃得饱了。那再给你弄个小乳猪了。日子不过了，吃那么好。不要说那么多，你出去等着吃就完了。好吧。螃蟹呢？你出去等着吃呀。好吧。熟了吧？熟了。这是什么蟹？面包蟹啊。那个是什么？小乳猪啊，多可爱！只要心中有蟹，吃什么都是螃蟹，你知道吧？
就这个。对啊，我这死快去享受你的美食吧。面包蟹。